总是有宝子想靠我玩这套迷你火器印章，还有个宝子说我之前做的辣豆可以当做迷你版的火器蜡。对哦，你们怎么这么聪明？现在只有这么一点辣豆了，再做点我喜欢的颜色。别告诉我还有宝子不会做辣豆的啊！平时你们倒完蜡液的勺子里还会留下很多的蜡，把剩余的倒在垫板上凝固后就是辣豆啦。上次做大熊融的那么多就是这么来的。这些应该够了，跟迷你版的蜡粒对比一下，好家伙，我做的有点大了，只能选这种最小的蜡豆，可以给迷你火器炉点火了。妈呀 ，Oh no， 我的桌子差点烧了。没事没事，还能坚持用。蜡粒小，融化的好快，几秒钟就够了。擦这个小勺子只能用棉签了，再融一个紫粉色晕染的蜡豆，这个迷你印章还行吗？换另一个小章头。哎，可以可以，这个太成功了。这个紫色的也好看，还有点渐变色。今天的迷你印章都挺成功的，就是我的桌子，哎。